刚才就听错了，他说了，慢点啊。他说话。那样就可以自由吃烧饼，吃顶了为止。你可别吃顶了呀！你吃顶了，你就不想吃了。你吃2顿的话，我再来我就不卖你了啊！你别到时候吃顶了，不好吃。啊，宋大哥，行不行？你到时候吃顶了，又说我的烧饼不好吃了，不能那么干啊！好嘞。只加鸡蛋。加鸡蛋吧。好嘞。别的也没有。豆干你不爱吃吗？不爱吃，来豆干也行。行，那加一个豆干吧，加1块4块5。4块5。加俩就是5块，你加一个够不？来一个够了。啊，够了就一个了，火腿多少钱？6块，带鸡蛋就是7块。我不要加鸡蛋，就1块。那就6块啊。快点啊！自己找吧。小美女要辣不要？不要辣。够不够？够了。我说你找够不够？找钱够不够？差不多。找几块？别差不多啊，差多也不行，差少了也不行。6块带鸡蛋7块钱，找4块是吧？啊，别拿错。来盘烧酒火腿，来俩鸡蛋蛋饭。行，你别拿少了，回去妈妈一问，哎，咋找少了？来，慢点啊。这个是第一视角。要辣吗姐？要。火腿鸡蛋是吧？对，鸡蛋单放啊。好的。俩鸡蛋。8块吧，对吧？俩鸡蛋8块5。加鸡蛋7块吧。俩鸡蛋是8块5。鸡蛋只加一个1块的，知道吗？其他的都是1块。算了，姐，下次没事，下次就这样吧。一般都是装俩就行。来，来，慢点啊！您吃啥的？一个火腿的，俩火腿的。好嘞，看下边饼啊。好的。俩火腿，一个豆浆。鸡蛋加吗？不要14.5。盛个豆浆加，一会儿给您加鸡蛋啊。要辣吗，大哥？好嘞。黑米粥几个呀？一个是吧？双兜是吧？少糖黑米粥啊。先给它加上一个鸡蛋，再盛粥。这个大爷加个鸡蛋，反正粥饼做不好还走不了。先加鸡蛋。我来俩火腿鸡蛋。好嘞，马上。我来2套鸡蛋，一个黑米粥。一个粥是吧？行，好嘞。一个煎一个卤的是吧？慢点啊。好嘞，您搁里边啊。姐，你煎一个鸡蛋，你把仨饼全部扔到一边去，你那么大阵势。